梅加拉亚邦70%的土地都为森林覆盖，地处西戎高原，属于喜马拉雅山脉南坡的组成部分，年降水量特别大，是世界上最为湿润的地区之一。在印度，农业消耗了90%的地下水，山区正在干涸，平原也是如此。地下水正在干涸，而且没有雨水来补充，多个地区都受到了影响。所有人都必须采取措施来向各家各户分配水。一切都变化得太快了，以前这个地区到处都是水，而且有很多水井，水质也非常清澈。不久前，纳齐尔还是一名农民，然而各种不幸的事件迫使他成为一名送水员。现在的夏季更加炎热，而且洪水会损坏他们的庄稼。在他的村庄，村民们已经很久没有用上自来水了，那些负担得起的人已经在地下室挖了蓄水池，水箱的容量为14000升，它可以让一个家庭有足够25天的饮用水。印度人口的一半，即7亿人，每年都面临缺水的问题。印度发展得很快，这意味着它的自然平衡正变得越来越脆弱。然而，有些地区却知道如何来保护环境。当人类和自然成功结成联盟时，有时会发生令人惊奇的事情。就像梅加拉亚邦的情况一样，它拥有世界上最雄伟的山脉和最深的峡谷，这里没有人会渴死，而且庄稼也丰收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梅加拉亚邦是地球上最潮湿的地区之一，那里每年平均降雨量为10米，尤其是位于该邦的乞拉彭齐，被誉为世界雨季。这种丰富的资源，部分归功于森林的保护。卡西族与自然和谐相处，他们至今依旧保持着母系氏族社会的传统，可以说是印度的女儿国。人们在峡谷上架桥，把它们与村庄和田野隔开。卡西人不使用任何机械，也不使用水泥，甚至不使用编织的藤蔓。其实，他们已经和一棵树合作了。他们使用弹性绒的根，就是人们所知的是橡胶树，它所构建的桥和任何现代材料一样强壮。这些根系都是活的，并且可以再次生长。它与自然完美的融合到了一起，看似就是一座天然的藤蔓桥。这座桥距离地面大约有15米高。班苏克和利德他们正在维护这些根桥，有些桥已经存在了几百年。这2个人也在成长，为了引导根系，他们建造了竹结构，这使得更快地使用这座桥成为可能。这棵树至少需要10年才能支撑一个人的重量。树根的修整工作是在季风期间进行的，它们灵活、易速，并且不易断裂。在旱季，根本没有办法处理它们。随着时间推移，根会长大，它们会变得更强壮。当它们变得足够强大，它们就会自行搭建桥梁。这片森林对他们来说就是一切。卡西人的智慧拯救了森林，然而，能持续多久呢？